专注、坚持、信念，剩下的交给时间。想象一下滴水能贯穿石头的力量，不在于滴水本身多么强大，而是在那一点上落了数十年，甚至数百年。且在那块石头被贯穿之前，不会有人注意到水滴的方向。他就这么在一个不会有人注意到的角落，向着他的方向日复一日的前进。因此真正强大的力量往往是看不见的，而是被发现的。功夫如此，我亦无他，唯手熟尔。所以，你不是不够强，一切都只是时间问题。